杜哥，空调买什么牌子最好？空调，国产一线品牌。首先，格力、美的和海尔这3家品牌故障率会比其他品牌低一些。二线品牌呢？二线品牌就选志高、奥克斯、海信，这3家品牌溢价低，性价比会好一些。三线品牌呢？扬子、TCL、长虹，品质还可以，多少有一点单板。那进口品牌呢？日系品牌可以选一线品牌呢？大金、盛夏、三菱，省电温控也好，预算足够你就使劲的往前冲。进口的二线品牌呢？二线品牌，三菱重工、富士、日立，网点少，售后可能差一点。三线品牌呢？三线品牌，惠而浦、伊莱克斯，你只要看看就行了，钱是贴牌货，你买这个纯受被销售忽悠了。